去圆圆啊！今天下雨了，吃肉，一份炖的鸭肉，这个老抽放多了，有点黑，还有一份蒜蓉炒菜心儿。本来我还放了一些这种青椒圈，想装饰一下，结果根本就看不出我这个青椒圈了，因为它也已经黑了，放的太少了。今天主食是米饭。先吃素。果然是菜心，甚得我心啊！这菜心，你别看它粗粗的，它里面这个心是有点甜的。据说出了两广好像没有这个菜，我也没有去过别的地方。这个鸭肉，好吃。你像这边的话，广西这边好像就是鸭肉跟鸡肉比的话，好像是鸭肉比较便宜，相对便宜一点。我买的这个是他说是海鸭，它这个皮黄黄的，肉红红的。不知道海鸭是不是海边养的鸭？我这鸭头很大只，就说明我这个鸭买了半只，那个鸭子生起来也很大。啊，不一定，因为买的时候它就是半只鸭，鸭头和鸭脖你要选一个给它搭在秤里面的。可能这个鸭头比较大，我这个鸭子比较小。看，鸭舌还大哟，嘿嘿，来尝一下这个。本来我还想放点土豆进去的，但是这一盘好像还蛮多的，就不用放土豆了。我放了一点干辣椒进去，还是回口有一点小辣，不是很辣，就有点辣味儿，还蛮好吃的，特别下饭。好吃。像我平时也会买那种牛杂里面的鸭头，但是它那个鸭头都是小小个的。这里从昨天晚上就开始下雨了，然后今天早上就开始路面就开始积水了，到现在也没停，现在已经中午了。今天还是高考期间呢，果然是魔咒。希望今天的雨水不要给考生造成困扰。菜心真的很好吃。鸭脖，我这可是真鸭脖。应该放一点土豆，我觉得这个汤把土豆放进去一定很好吃。这个菜心我买了3天了吧，我以为会老，但是没有，放在保鲜里。这个鸭头让我想起来那个韩剧叫什么《1988》还是什么，那个德善啃的那个鹅头，好大一个脑壳。再吃一个。好啦，今天就吃到这里啦！喜欢菜心和鸭肉的小伙伴可以试一下。吃完解散，拜拜。